陈兴安切进来，Unbelievable， 不可思议的一个灌篮了，突破。是一个机会，田磊决定杀进去，爆破篮筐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这一罐不止灌出了士气，可能浇熄了中国队反扑的基业。看着他，他爆发的恶魔，我们追求好球。